电子秤搬运车。大家好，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一款厉害的工具——电子秤搬运车。在现代物流和仓储行业，搬运货物是一项日常且重要的工作，而一款好的搬运工具能大大提高工作效率。我们的电子秤搬运车就是这样的存在。它最大的亮点就是高精度。想象一下，在搬运货物的同时，还能精准地知晓货物的重量，这在很多场景下都非常实用。比如在仓库里，